大家早安。昨天睡得好吗？啊，当然，每一个人身体状况、生活习惯不同，所以有什么生活上的需要，大家一定啊要给我们的服务人员、工作人员反映。自家人还客气啊，就叫见外哦。不止生活习惯有差异，学习的状态也有差异哦。所以学习的方法，我们说因材施教，这个都需要我们很细心的去体恤当事人的状况。我们就怕呢，学了一个方法就套在每一个人都要这样做，那忽略了它的差别性啊，可能当事人的受益啊就会有限了。所以这个因材施教是很有道理的，每个人的差异性呢，我们都要体恤得到。那昨天我们跟大家交流到以失智为己智这个主题，也强调志向的重要性。志向是目标，人生有一个目标，它就有动力，走的每一步它很踏实。所以王阳明先生说，志不立，天下无可成之事。那这个人可能就悠悠放任了，因循苟且，时光就蹉跎掉了，这很可惜。而立了志那还要坚定遇到任何的境界绝不退缩所以志要坚，心要细，志向发得很大，但是他很冷静，他知道千里之行，始于足下，要走千里的长途啊，也得是老老实实从当前的这一步一步一步迈过去。所以这个成就自己的目标志向，绝对不能急于求成，要稳扎稳打。其实我们可以感觉得到，目前整个社会风气是非常的浮躁，都想急功近利想急功近利做几次来就很容易舍本逐末。所以心不细看不到自己的心态已经不在经典当中了心态错了，结果会不会好这是一个值得我们冷静思考的问题。因为修学第一关要打破自欺，我们现在都很会讲道理任何情况来都可以一顿道理就让人家是这样是这样，可是我们在讲这些道理的时候，有没有真实面对自己，跟真实面对我们团体现在的客观状况？这大话谁都会讲所以《中庸》里面提醒我们，
小人行险以侥幸。这个小人不是贪赃枉法的叫小人哦。啊，这一句小人的意思就是，我们在面对人事物的时候，顺着自己的想法，没有顺着真理，没有顺着经典哦，这个就是有侥幸的心态了。所以有一个教诲啊，时时要我们拿来关照：因地不争，果招于屈。这个就好像种一个种子，这个种子它本身就不饱满，甚至是空壳子，那它怎么可能会长出好的粮食出来呢？不可能开好花结好果了，所以结果呢一定会跟我们所想的不一样。所以在修身齐家治国的过程当中啊，来不得半点虚的东西。就好像建房子，有一根柱子，柱子虚应该影响不大吧，是不是这样？不见得哦。真正大地震来了，那一个脚虚了，可能整栋楼也会塌掉。所以根基一定要牢啊。树要能够枝繁叶茂，这个根一定是扎得很牢。事业要长久，这个就好像建房子，这个地基一定是挖得很稳固。而我们刚刚说的这个因呢，就是自己的心呢，心念。这个心念对了，就像一个对的种子，它以后一定会长得很好。这个心念是急于求成，那后果一定不会好。它已经不是一个善，一个正念。孔子讲到了物欲速，人想求快哦，这个念头已经很危险了。叫物欲速，勿见小利。欲速则不达，见小利则大事不成。大家感觉一下夫子这一段话，欲速的心态了，不达就是绝对达不到哦。见小利则大事不成哦，这都是非常坚定的说出来的，不能对这些道理打折扣哦。而我们感觉到现在的父母教孩子有没有急躁，有没有急于你赶紧给我长长面子？那一急的时候呢，人就很难呢、后继，人就很难从根本下手，往往就开始为了要应付给人看，就要做表象的功夫出来了。这个时候所有的人都学到错误的心态了。所以我们为了好看输了多少东西了，而人心的态度错了，要再把它导正谈何容易啊。大家想一想，现在要让人不急躁，回到从根本做起，容不容易？可能大家会回我们一句话，人在江湖那叫借口了，这一句话没有在《论语》里面出现的，《论语》里面只出现了要屹立不摇，在原则面前呢，要如如不动，动了就偏离正道了。
当然如如不动呢，也不要显得清高啊，这样你会得罪人啊。你有你的原则，但是不要用你的原则去要求别人就好，总要和气嘛。但是你不要顺着人情啊去应付很多枝末的事情，到头来我们根本的事都做不了。本是格物啊，本是修身啊。家庭的本是教好下一代啊，本是我们自己的企业，这个大家我们要弘扬文化，结果自己的企业都做不好，常常在外面，哇，传统文化真好，那麻烦了，人家真的到我们公司来看，不就见光就死了，就曝光了。所以孔子这一段话呢，是提醒我们根本《大学》这一段话：“古之欲明明德于天下者，先治其国。”所以治国是本，平天下是末。这个本末不是高下的意思哦，也不是大小的意思哦，本末它也是一体发展的哦。有了好的本，当然有好的枝叶花果嘛，这必然的嘛，这不能拆成两个单位的，两个概念的。但欲治其国者，先齐其家啊，这个时候齐家是本哦，治国是末哦。所以再这样推演下来，最根本的是格物哦，就是把自己的坏习性去掉。那我们很冷静下来，这个是本。人找到了本，他才不会急躁，他才能老老实实啊下功夫。那我们冷静问自己了，学习的这几年当中，我们的习气去掉了什么？假如都没有，可是现在外面很风光，甚至于我们的名气已经达到很高点了，其实这个是非常危险的状态了。因为人家对我们越崇敬了，我们所担负的责任就越重，这是必然的。人不能享受这个名，却不敬这个名背后的责任，那这个就不妥当了。所以我们的祠堂常常在几千年来都是摆一个天地君亲师啊。为什么君亲师被列排跟天地一起排列？因为君亲师能把天地的无私啊彻底的在他的本分当中展现出来啊，他值得佩服。领导者的责任，这么多员工信任我们，我们要带他走上幸福的人生，正确的价值观，这个才对得起人家喊我们领导啊，喊我们主管啊。亲是父母啊，诸位朋友，你的孩子叫你爸爸叫你妈妈的时候高不高兴啊？你们怎么连这个这么高兴的东西都让垃圾车拉走了是吧？哎呀，这个怪我啊，没有讲清楚啊，没有先分类好就全丢掉了啊，好的都要留，最深刻的感动都要留住，那个是生命的动力。很高兴啊，这一辈子孩子第一次叫我们爸爸叫我们妈妈，欣喜若狂。三字经有一句话在等着我们了，养不教父之过。这父母有责任哦，你不要被叫得太高兴哦，还得要记住这个本分哦。被叫老师高不高兴啊？
教不严，狮子座在那里等着呢。哦，所以有一个故事讲到有一个人当医生的草菅人命啊，就堕到十八层地狱了。他在地狱的时候呢很不高兴啊，就在那抱怨，我又不是故意的，要判这么重，气死我了，在那里跺脚。这个医生已经跺下去了，还不认错了。为什么？他没学过弟子规了，所以呢还是我害了他，没早一点跟他讲。所以啊，古圣先贤传下来的道理啊，真的随时随地啊，只要我们肯提起来，它都是真实不虚的道理。我们假如真有心呢，这个缘就接得上啊。是我们有没有这一份慈悲的心，去承担起大众的苦难。我们这一次的学长里面呢，就有帮助很多法轮功转化过来的学长，他遇到这个缘，为什么？他有发那个心啊，就能结那个缘啊。可能有学长会说了，我都发了，怎么都没我的事儿呢？那你的心发出来很好啊，但是你要提升能力啊，提升德才啊，不能发空愿啊。这个老祖宗在天上说，看着说，我发愿啊，你派任务给我。老祖宗说，你的德恨还不够啦，到时候愿力又不坚，做到一半还耍赖说不干了啦，是吧？大家看过耍赖没有？坐在地上，我不管了，我不管了，我不干了啦，我不玩了啦，那怎么办？弘扬传统文化，你走到一半，搞这个名堂，很麻烦。你说你不干了，哇，你讲课已经讲三年了，那些人都在看着你呢，你不玩了，他们不就全倒一片了吗？所以说到这里啊，我们要感觉到了，没有退路可以走了。所以我们走上这一条路啊，时时提醒自己，但求无过啊，绝对不能给人带坏的影响，不求有功。为什么？这是我们身为炎黄子孙本分该做的事情。所以当下我们假如能提起万方有罪，罪在正宫，所有的人有错都跟我有关，我没有去尽这一份道义，有了这样的心境，面对世间所有的恶事，绝没有一点批判跟对立，见到世间的不足，只想着我怎么努力才能利益到他，才能补这个社会的不足。就是这一件事让我明白了，我这一生还应该尽什么道义。这个时候啊，所有世间的错误的事情绝不会烙在我们的心上，我们去批评，我们去指责，我们已经没有时间呢，再起这一些情绪了。所以这个医生呢，在那里抱怨，因为他没有学过《弟子规》说的“过能改，归于无嘛”，唐寅是真一孤。而我们要反思，是我们从事教育工作，我们的孩子去当医生，会不会一分钱都不收？
我们的孩子以后当官会不会能刚正不阿？我们的学生以后是博士，能不能夫妻好合？哦，这个要思考哦，不能只是好像把孩子推上了一个高的学历了，就什么事都解决了。他能不能幸福，是看他的修养跟善心哦。大家看得远了。那这个老师啊，这个医生呢、啊，跺着脚呢，突然底下就有人喊了：“说老兄啊，你就别再跺脚了。”那个灰尘都染到我的身上来了。那这个医生吓了一跳，哎，十八层地狱底下还有啊！哦，就问他呢，我是做医生的，你是干哪一行的？哎，底下的人说我是教书的，当老师的。医生呢是断人、伤害人的生命。可是老师很可能把一个学生的思想观念给指导错了，他的思想一错会影响谁？影响他的后代。他假如以后还当老师会影响多少人？他假如以后当领导又会影响他所有的员工哦。所以老师误导了人的思想，那个对整个社会的负面影响很难评估哦，而且很深远哦。所以当老师，韩愈先生提醒我们是：师者，所以传道授业解惑也。有没有把真正做人的道理交给我们有缘的学生啊，这个就很重要。好啊，所以刚刚也跟大家讲到呢，啊，我们心呢、啊、真切，往后就有缘分呢，可以去利益到他人啊。而真切心的人呢，他的学习是不用任何人推的，我们的学习还得要人家叮咛啊，这个慈悲心都不够。所以学习是慈悲为本，要有这个根本的基础，鞭策自己。我早一天觉悟啊，我就早一天利益我的员工，早一天利益我的孩子学生啊。所以刚刚跟大家讲到呢，名的背后都有责任啊。君亲师呢，我们也要名副其实啊。君亲师得带领家庭，带领学生，带领员工，所以我们面对事情都要很理智有智慧才行，不然会把人给带错了。好，所以我们反思现在父母教孩子也是都比较急于要看到效果。就像我那个时候在学校教书，上面的人一要检查，我们就那几天呢，全部印表机就在印一大堆的资料，然后呈现出来，那官员一走了，这些东西马上就收掉了，这个就是见小利呀、啊，做给人家看，不是真实的。那我们所有的孩子学到什么？学到应付。一个人的内心学到应付，再要把这个应付的歹徒去除，要花多少时间？
真的，人啊，污染很快，要去掉这个污染呢，就不容易了。要保护好孩子的真诚心啊，纯洁的心。所以一个墨汁啊，滴到清净的水里面，可能不到一秒钟。但是要把这个墨汁再从清水里去除掉，要花多少时间？可能要十倍、百倍的时间哦。那我们要保护好孩子的清净心，那首先我们要保护好自己的清净心哦。我们在修学的路上，感觉辛不辛苦？容不容易？不容易啊！你看那个大将军呢，在二三十万大军，他可以长驱直入啊，取那个敌军元帅的头颅啊，他毫不恐惧，毫不畏惧哦。可是你叫他不要生气哦，他做不做得到？他不见得做得到。所以修身哦，那是要真正要下功夫啊，那个叫大英雄啊，哦，能扶得住自己的这些坏的习惯。而我们为什么修学不大容易？因为我们是成年以后才学，哦，很多的这个习惯已经养成，就好像那个墨汁已经滴进去了，你得用很大的功夫再把它清除出去了，哦。所以我们现在对带好我们的孩子员工啊，一定呢要思考到我们给予他们心灵的启发对不对，方向对不对。哦，我认识一个这个校长啊，我们也很佩服他，他的孩子啊转到了一个明星学校，特别重视成绩，结果孩子呢快要第一次考试的时候，就跑来问父亲了，父亲啊，你觉得我这一次会考第几名？好，诸位学长，你的孩子问你这个问题啊，你会怎么回答他？好，他转到一个很重视成绩的学校班级，我们会怎么回答？请问大家有没有标准答案？没有。孔子指导他的学生哦，那个冉求来问哦，知道了就去做，对不对？孔子说对，赶快去做。过了没多久，子路来了，知道了就干。孔子说，你还有父母在，还有兄弟姐妹在哦，思考清楚了再说。结果旁边学生听懵了，奇怪了，问同样一个问题，怎么两个答案不一样？幸好这个龚西华这个学生马上请教哦。假如他不请教啊，会怎么样？他那个搞不清楚哦，就会在他的内心开始扩散哦，甚至于最后会对夫子产生怀疑哦。哦，所以心地哦，随时随地哦，不能有怀疑哦，哦，要把它搞清楚哦。哦，所以《弟子规》说：“心有疑，随杂记。哦”有怀疑在呢，这个信心就没有办法提起来了。哦，马上问了。啊，孔子就分析的，这个冉求的性格比较退缩，所以我推他一把。他已经过想的太多的了，他缺的就是这个决心。
啊，这个子路啊，可能考虑不是这么周到，就冲出去了。所以我拉一下他，让他冷静冷静。好，为什么法无定法？因为每个人的状况不同嘛，你设身处地了，才能给他最好的方法跟引导。所以体恤对方，了解对方，是我们要建议给对方很重要的一个基础。我们都不了解他的状况，就噼里啪啦给一大堆意见，有时候也是太急了。这个父亲当听到孩子问爸，你觉得我会考第几名，他是停留在第几名，还是已经感觉到孩子这一句话背后他的心情？所以孔子说听是聪哦，听人家讲话能不能感觉到对方的状态心情。这个父亲感觉到了，孩子什么心情啊？什么心情？紧张嘛，患得患失嘛。我从小啊特别容易紧张，大家看得出来吗？要去考大学联考啊，紧张到睡不着觉啊，我姑姑还拿了两颗镇定剂给我，真是凡事预则立，一颗不够还两颗，哦，都准备得很周全哦。结果11点多吃第一颗啊，翻来覆去翻到快1点还是没睡着，再吃第二颗还是没睡着，一大早了就准备去考试了，全家人怕我这个心情啊会起伏啊，全体总动员给我支持，一台车坐得满满的，5个人就去考试了。就到了考场之前呢，遇到我同学的妈妈，她一看到我说：“哇，李旭啊，这么好啊，两个妹妹都来陪你考试啊！”我又说还没考试就受到重大的打击，是吧？两个姐姐变妹妹，那个时候我又不知道行有不得，反求诸己，是吧？那为什么会变妹妹？因为我看起来很老嘛。大家了解哦，忧能使人老，那个一看就是愁眉苦脸。所以这个我一进考场啊，开始作答没多久啊，突然感觉到其实这个镇定剂蛮有效的哦，所以人不积德修善哦，往往在遇到关键时候你就落马了哦。那大家去想一想啊，真的让我考到好的大学我就幸福了吗？不是这个逻辑啊，人幸不幸福是看那个心地啊，能够乐观进取，能够时时感恩，能够以助人为乐，这样的人他干哪一行都是幸福的人生啊。可是假如患得患失，不知知足，那干哪一行都不可能会尝到人生的快乐。好像快乐幸福的根源是这一个新的素质，建正确的人生态度，他才会幸福了。而大家想一想，我已经紧张成这个样子了，假如我的父母还是很强迫式的，甚至于我考不好马上就痛骂我一顿，我会怎么样？大家想一想，我可以紧张到两颗镇定剂都没效，假如我父母我考不好马上说你去死啦，那我会怎么样？我真的会拜拜就下去了哦。哦，所以越明理啊，
那对父母那种恩德体会的越深啊。所以我父母看到我这一点呢、啊，都是鼓励我，不敢打击我了。不过有一次呢，我爸我刚好在家，那个大学成绩来了、哦、考得不好，我一下忍不住了，痛哭起来了。今天讲完就算了、哦、别传出去了、哦、别把我牢底都掀掉。哇，我真的就忍不住啊，得失心太重了，一直哭一直哭。结果我爸呢知道了这个情况啊，就上来看我，看一下。哎呦，有什么大不了的，考不好再一次就好了嘛，不要哭了不要哭了。我爸就笑着就走了。我爸越不在乎哦，我一想人家都没什么反应，我还哭成这样啊，好奇怪哦，害我就哭不出来了。所以父母那个平常心越强啊，慢慢的就镇住自己的孩子。哦，所以这个父母对孩子潜移默化的影响非常大。这个校长啊，当他的孩子问他，爸爸你觉得我应该考第几名，他可以感觉到孩子那一颗得失心了。就他跟他孩子讲，爸爸觉得你应该考最后一名。哇，孩子很惊讶，不，没想到爸爸答这个，说这个答案哈、哦，很惊讶问，为什么？他父亲说到了，你刚转到这个学校来啊，对同学、对老师，种种都不是，还不是很适应，所以你考最后一名是最正常不过的了。爸爸传递给孩子的是什么？是爱呀、啊，是体恤呀、啊，而不是要求啊。要求传过去的，孩子撑啊撑啊撑啊，最后心灵崩溃的有。可是是爱，是关怀，是体恤、啊，那会变成他生命当中啊内在的动力啊。一个家庭温暖了、啊、孩子无形当中啊都勇于面对很多的挑战。所以当下这个孩子感觉到父亲呢、啊、很体谅他、啊、后来一考没有最后一名了，不过这算是中后这个程度。而他父亲抓到了一个根本，就是以身作则。孟子有一句话讲得非常好，说道在耳而求乎云。其实大道离我们近在咫尺的，并不是很遥远，但是人往往会想的往外去求，往枝末去求，然后想的很复杂。事在易而求诸难，人人亲其亲，长其长，而天下平。所以道理就在我们当下，不需外求的。可是我们往往想得太复杂了。事情其实是容易的，可是我们也把它想得非常困难。所以孟子后面讲的，每一个人都孝顺他的父母亲，都恭敬友爱他的兄长兄弟姐妹，这个家就安定了，这个天下就安定了。家庭是整个社会的细胞啊，每个细胞都健康了，怎么可能这个器官会不好呢？所以我们面对任何事情啊，都思考君子务本，根本在哪里。而这个父亲他就说到了，啊，这个校长他说到，因为他是学数学的，学科学的，他说今天我把一颗蛋放在咸水里面，它会变成什么？它铁定变成咸蛋嘛。那我们
站在这个盒子旁边，每天在那里担心它变不变啊，它变不变啊，那不叫自寻烦恼吗？只要给它这样的环境了，它自自然然就变了嘛。这个就是身教，这个就是他整个家庭的境教，他有没有做出来？做出来了，他不需要担忧那些事情了。所以老子中讲的，只问耕耘，不问收获，只要该做的都做了，自然水到渠成。我们花太多时间在无谓的担忧烦恼当中，这个父亲呢，他很用心学习，而且他是校长，读书备课都比他儿子还晚。有时候他儿子去睡觉了，半夜起来上厕所，还看到他父亲在那里很用心的准备功课、教学。这一幕啊，都会震撼他儿子的心灵。所以他孩子的读书习惯呢，就养成了，而且他那个习惯呢，不是被逼出来的。所以后来他的儿子呢，就在那一班是第一名，保持下去了。而且有一次啊，孩子的老师要求啊，班上的同学呢，能够穿中山装来，这教学需要。结果因为当地啊，这个东西真的是太难找了，给好几个班级讲啊，所有的学生都没有去找到，只有这个校长啊，陪着他的孩子一定要找到这个中山装。后来啊，实在没办法了，去请一个裁缝师啊现做，把他赶出来，而且要赶到凌晨才出来，他们隔天一大早去拿，就把这个衣服拿到学校去啊，只有他这一套。老师啊讲解，结果那个老师啊还给他父亲讲，哎呀抱歉啊，给你添麻烦了。哎，大家看哦，从这个老师说抱歉哦，给你们家长添麻烦，我们可以感觉到现在在学校当老师轻不轻松吧，这很不容易哦。哦，常常这个家长哦不明理，还得看家长脸色哦，这不容易哦。而就是说，连老师想要教育孩子啊，都还怕父母不能理解啊。哦，当下这个校长讲，说老师啊，您可别这么说啊。哦，这一件事情啊，对我们家的意义太大了。哦，太感谢你了。哦，我跟孩子不管有多难啊，我们都尽心尽力的去解决这个事情。最后解决了，孩子很高兴啊。而当拿去学校，只有他拿去了，他也觉得很光荣啊，而且为父亲您为成功找方法的态度啊非常佩服。所以他给这个老师讲，这一套衣服啊将成为我们家的传家宝啊，这一代一代把它传下去了。所以父亲把做人做事的态度完全展现在孩子的面前，孩子怎么可能会学不会呢？好，所以身教是根本，并不是很复杂的事情。所以刚刚一开始跟大家谈的呢，心要细，我们所有做人做事的态度方法有没有跟经典是相应的，要细到这样的程度。
有没有从根本开始做起。再来呢，气要和。为什么呢？现在成就一件事情了，天时不如地利，地利不如人和，而人常常啊很有脾气的时候啊，很难达到人和啊，人家一看到我们都觉得很有距离感啊，看到我们还得猜一猜我们现在是晴天还是雨天啊。那你看呢，这么多同仁跟我们相处啊，我们的态度耗了人家多少能量啊。所以一个团体啊，再怎么辛苦啊，只要大家同心协力啊，都不觉得辛苦，甚至觉得痛快。怕就怕事还没怎么做，内部已经搞分裂了，意见都不统一了，然后就每天就要在那里劝啊，在那里引导啊，在那里安慰啦、啊、在那里内耗，哦，那就很累人了。所以这个人和，所谓六和敬很重要。而这个和当中啊，很重要的一点，见和同解，思想见解啊要能够统一。好，尤其带头的人，核心人物，这个见和同解一定要掌握。当然要达到见和同解啊，也要常常熏习，有一个态度，都是以圣贤的教诲为标准，而不是自己的想法看法。好，慢慢的就能达到了这个见和同解的目标了。好，这个昨天我们谈到这个失智啊为己智，孔老夫子这一生的行矣啊，都是我们效法的目标。所谓目贤呢，当目其心。孔子以什么心境来面对他当时候的整个社会状况？他们那时候是礼崩乐坏啊，那我们现在的是什么情境？礼崩乐坏啊，还有礼还有乐啊，我们现在是可能礼乐都不知道在哪了。好，李老师坐在这儿是吧？好，而孔子面对当时候的社会状况啊，他说到了诗书之不讲，礼乐之不习，某之罪也。我们不只以孔子的志向为自己的志向，而且呢，我们还要效法他立身处世的这些态度，目贤当目他的存心，效法他的心境。孔子也讲到了听讼无由人也，必也死无讼乎。孔子曾经担任过大司寇，判了很多案子，而当然判案要秉公处理，也是都依据法律啊来判案。但是虽然在判案当中啊，孔子的内心啊是希望呢，天下是没有争讼的，没有人犯罪的。其实我们想一想，当原告跟被告站上法庭的时候，事实上，原告可能
他自己甚至于他的家庭都已经受到很大的伤害了。而被告，我们可能觉得他罪有应得啊，可是问题是他可能也是人家的父亲啊，他可能是人家的孩子，他可能背后就是一场悲剧的延续才会呈现这个结果了。所以真正的当人都站上法院去的时候，那都是很多人生的遗憾在其中了。那真正的这个被告被人家判罪了，关了5年关10年，问题解决了没有？那个被害人的受的伤害还能回来吗？都不容易了。所以孔子希望呢，能够让伦理道德教化整个人心啊，不要再有人与人之间那种冲突跟争讼了。而且孔子是用必有，必就是我这一生的目标啊，希望能够好好教化人心，不要再产生这些状况。曾子曾经说到：“夫子之道，忠恕而已矣。”我们有没有时时把忠恕二字啊放在我们自己的心上？面对我们的家人，面对我们身边的人，我们都尽忠尽心尽力，无愧于亲人朋友的姻缘，这是忠。恕呢，时时能够感同身受，我们看这个恕字啊，如其心，感同身受了。孔子为什么希望没有争讼？因为这一些在法院上的人，他都能感觉到他们的痛苦了。好，所以我们要学到孔子的忠恕。学到呢，孔子觉得天下的不好，这些圣贤的教育没有彰显，都是因为我的责任没有尽到的这样的胸怀。圣人都是时时这样鞭策自己，要求自己的，那我们更要效法学习了。而我的师长世纪公老教授，他一生呢也是致力于整个圣贤儒道士教育的复兴，做了已经50多年的岁月了，真的是无怨无悔的在做。而且呢，他也告诉我们这些学生呢，说这个世界这么乱，我们不好好的研究走出一条活路出来啊，那我们就不慈悲了，那这个就对不起世间的人了。所以才在这个2005年的年底刚好有缘分呢，在安徽庐江这个成立了庐江文化教育中心的这个因缘。而这个因缘怎么来的呢？因为这个师长老人家呢，他参加了10次左右的世界和平会议，把我们古圣先贤这些好的教诲、治国平天下的道理告诉了与会的来自各国的有志之士。结果后来下台来他们都非常赞叹，哇，讲得真好。可是后面都补一句话，是理想做不到。所以这个也提醒我们哦，世间人现在最缺的是信心哦。信心是做一件事情最重要的基础。而谁来给这个世间人信心呢？我们每一个人
都应该来给世间人信心了。好，我们每一个人把我们自己每一个角色都做好了，就给世间人信心哦。这个不需要说我要三年，我要五年，我要怎么样的才能怎么样哦。哎，当下做好了，当下就能够给世间人信心。哦，胡晓玲董事长，他把他的企业经营好了，给了多少人信心？可能我们在座很多企业家来哦，都跟听了胡晓玲董事长的这个心得汇报有关哦。那他在齐家哦，他的企业是一个大家庭哦，他有没有治国？他有没有在平天下？台湾、香港很多企业请他去讲课哦。所以我们感觉家齐而后国治，国治而后天下平，那个而后是自自然然发展的，但是它的基础在齐家，把自己的本分做好。吉林松花江王琦老师跟吕杰校长，他们把他的班级跟学校做好了，可是我们马来西亚校长职工会邀请他们来演讲，而且参与课程的人是整个马来西亚的校长跟老师2500多人，那他造成的好的影响跟带动，所以教育界有一个榜样出来了，大家见贤思齐，都有希求美好的目标嘛，企业界的有企业界的榜样，这个好太太有好太太的榜样，好媳妇、好公公婆婆都要有榜样，是吧？就像我们这个方子美容的总裁刘芳总裁，他常常分享身为女人的话题，大家一听，变得温柔多了。像这种主题我就没办法讲，我一讲呢，底下的女众要抗议了，你以为这么轻松，你来做做看，那我就没辙了，是吧？所以这一生大家所扮演的每个角色啊，这都是天命啊，扮演好了都会放光芒照这个世间呐，所以利益他人绝对离不开敦伦敬分，当下扮演好自己的角色，来给人信心。所以那个时候呢，师长老人家的听到了这些从事于和平工作的人，都对这些圣贤的教诲啊没有信心呢，都觉得是理想做不到。我们佩服老人家，就是任何的困难只想着如何去解决它，从不退缩。老人家在台湾弘扬正法，弘扬到连住的地方都没有啊，还继续坚持下去。请问大家，你们有没有做到没房子住的情况？没有吧？所以我们一想到这些长者、圣贤人都比我们困难了，我们现在这些境界算小 case 而已了，是吧？大家有没有7天没吃过饭？孔子陈蔡绝粮，7天都没吃饭了。而且没吃饭的时候呢，还在那里弹古琴哦，还很优美哦，这就是定力了，不被这些境界所转了。我们吃7天没饭吃了会怎么样？还红不红？传统文化红哈，先饿7天再来回答这个问题，这样会比较客观一点。
好，好，所以人有善愿呢，天必佑之，天必从之。哎，不过不了多久呢，就遇到了一个因缘呢，啊，老人家在自己的故乡，当地的政府也支持啊，就成立了这个中心。而这个中心两三年的办学，让接触到的人认识了传统文化，不然他不是很了解什么是传统文化。所以有一个榜样啊，人家来了就能产生信心。而榜样啊，应该在所有华人地方啊，祖国大地啊，都能够呈现出来。那护念一方啊，大家想一想，就以大陆来讲呢，应该有几个教育中心，才够13亿人民的教化。所以师长老人家三年下来，因缘呢告一段落。因为师长呢在一开始做庐江的时候就已经告诉我们了，三年之后啊交给政府来做。而我们看到呢，现在各地的传统文化办课程，都是很多地方的宣传部啊，各地的政府来主办的，确实是到这样的局面呢。因为本来几千年来整个伦理道德的教育都是以政府为主导，而确实政府这几年的国策都是往这个方向在发展。我当初2003年9月份到海口，没有国家的护法，我也做不下去了。没有当时候整个政策是改善青少年道德教育这样的一个政策，可能我到学校去说我要讲《弟子规》哦，人家也不让我讲哦，是吧？哦，所以为什么要感激国家的恩德，就在这里了。后来和谐社会，八荣八耻，我那时候到大学去讲八荣八耻，都是有这些因缘在的。还有最后还有17大的整个方向的确立，这共建中华民族共有的精神家园，所以现在由政府来带头啊，我们相信呢，能够在各地都树立起弘扬传统文化的中心旗帜，给大众啊信心。有慈悲啊，有爱心呢，还要有智慧，才能够化解现在很多的危难。所以我们跟随着师父学习呢，佩服的地方呢，也在师父洞察很多问题的根本。而这一些道理呢，老人家也是从经教当中啊体悟到的。所以《礼记学记》讲的建国君民教学为先，所以整个中心呢都是以办班教学为主要的工作。而教学的内容啊很重要的，伦理道德因果教育，人懂了伦理道德的做人标准，坏事他觉得很羞耻，把人的羞耻心唤醒，耻于作恶。懂得因果报应的真相，就像书经里面告诉我们的，做善降之百祥，做不善降之百殃。就像大学里面讲的，祸备而入者，易备而出，这个都是因果教育。
我们看很多的贪官最后被发现了，财产都充公掉，甚至于是他的后代子孙呢，都会被他殃及。在历史当中，很多的贪官最后孩子都被腰斩的都有。这个叫积不善之家，必有余殃啊！以前的人都懂这个道理啊，现在不讲了。人没有因果，没有恐惧心了，什么都敢干了，就很麻烦了。好，所以在这个财务方面，金钱方面，一个人拿取的是横财啊，在经典里面讲的，就好像啊，吃那个腐败的肉来解决饥渴的问题啊，解决肚子饿的问题了。那肉已经有毒了，吃下去命就完了啊。鸩酒止渴，有酒的毒还拿来解渴，喝下去自己的命也没有了。因为我们这一段时间呢，历史读得太少，所以对这一些真相啊，体会都不是很深。德育故事里面就有很多都呈现了这些善有善报、恶有恶报的真相了。所以有一个县令，定远县的县令啊，姓狄，刚好在他的县里面有一个人去世了，留下了不少财产。结果这个人的弟弟啊，就想要谋取这个财产，然后就来找他说，你呢把我的大嫂抓起来，把他的这个财产充公了，那到时候我分你一半。这个县令一想，这么多钱呢，他就铤而走险了，贪赃枉法了。结果那个女子就冤死了。后来他回到自己的故乡啊，过了不久啊，他就长了疮，这个疮上面还有蛆，没多久他就死了。而且呢，他有5个儿子7个孙子，到最后呢，5个儿子跟6个孙子跟他生同样的病，全都死光了。最后那个孙子连立锥之地都没有。所以这样的故事啊，在历史当中每个朝代都记在史册里面都有。所以这个因果教育啊，才能让人不敢作恶，有畏惧的心。那大家想一想哦，一个人羞耻心要建立起来要花多少时间？那少说也要几年哦。可是这种因果报应的教育啊，他可能听一个故事哦，他就会警惕自己哦。所以这个因果教育啊，事实上是让社会安定啊，人心祥和一个很重要的基础。但是大家现在好像哦，你们假如去跟人家讲因果报应这4个字啊，底下的人会不会说，你看这个都是封建迷信，会不会这样？会有可能哦。那讲不讲？讲，用人家能接受的方式讲，山不转路转，路不转人自己转，是吧？好，所以我们可以告诉他善有善报。孔子的德恨庇应了他后代，范仲淹的德应庇应后代，这个都是所有都是积善之家必有余庆的真实例子。所以大家这几句一定要背起来哦。
讲出来，《易经》讲的话，我《书经》讲的话，人家就不会说你封建的。啊，积不善之家必有余殃。我们看秦桧的后代，啊，这些刚刚讲的这些故事啊，都可以彰显这些道理。啊，那这45天呢，跟课程有关的这些故事啊，也会再跟大家分享。啊，大家别着急啊，一定会装得够汽油了，我们再回去啊。好，所以这一些都是我们传统文化里面很重要的元素哦。我们学习东西要掌握纲领，纲举啊，目就张了。而我们再从这三个来看呢，伦理它有一个精神的象征，就是我们的宗祠。道德呢，孔孟学说教道德啊，宗祠啊，延续家庭伦理，尤其是孝道啊，所以宗祠都是我们列祖列宗啊的牌位啊。因果教育呢，靠城隍庙，所以我们古圣先贤很会教化，他透过这些硬体设施啊，把这些软体很善巧的给每一个后代啊，社会大众教育了。而我们看到呢，这个伦理孝道啊，延续了5000年了。而当时候在文革时代，整个宗祠啊被大量的破坏啊，师长在台湾非常的担忧啊，因为师长他们从小接受私塾教育、传统文化教育，对这一些伦理道德的教育体会得非常深刻，知道这可能是连把我们文化的根都有可能砍断了。所以老人家就在台湾发表了一篇文章啊，就是建万姓宗祠的理念啊。师长是以在几十年前文革时候就提出来了，被破坏了，我们怎么再把它重建起来？师长那时候的构想就是一个姓氏呢就一个宗祠啊，这个构想很好哦。啊，您今天啊，比方您姓陈，进了这个宗祠之后，最上面到大顺哦，然后历代所有姓陈的圣贤哦都列在那里哦。我们一走进去哦，哎呀，惭愧心起来了，我的这一些列祖列宗都有这么高的成就，人的那种使命感、向上的心就出来了，哦，很好。啊，现在大陆很多地方啊，万姓祖先纪念堂都建起来了，我们马来西亚也建了不少。啊，所以老人家都是看得很深远呐，啊，尽力的来推动这些文化复兴的工作。啊，而且老人家也洞察到家庭的力量啊，对我们整个传统文化的影响。以前是大家庭啊，一个人在家庭当中成长，家道好，他从小做人处事的根基就非常好，而且呢，对家庭都很有责任使命感。结果现在大家庭还在不在？哇，大家庭越来越少了，都变小家庭了。小家庭还生一个哦，那爸爸妈妈、爷爷奶奶、外公外婆6个人都照顾他。以前的大家庭是生下来就为整个家庭着想，他不自私自利哦。现在小家庭是所有的人都要照顾他。哦，你看一个小孩住在医院里面哦，外公拿着吊瓶，外婆喂他吃东西，是吧？哥爸爸在那里还要唱歌给他听。
哦，可能六个大人全体总动员就要照顾他了。那他从小怎么形成一种责任跟念念为人着想，就很困难了。哦，所以师长呢看到这个情况啊，哇，都变小家庭了，怎么延续这个家族的力量、家道的力量？我们好像都不会去想这些问题啊，哦，所以你说忧国忧民啊，都会去想这些根本的问题啊。哎，师长讲的，可以让企业团体变成一个大家庭。好，以前是血缘承传了这个家道，现在我们用仁义道义责任心啊来承传这个家道。整个企业、整个团体，甚至学校，就是一个大家庭，就可以延续整个伦理的关系了。那道德靠孔庙，因果教育呢，靠城隍庙，而且呢，这个都有很多啊，这个艺术的教学，以前这个在庙的前面呢，常常都会演很多忠孝节义的这些历史剧，这都能达到很好教化人心的目的。包含这个城隍庙啊，画出来那个十殿阎罗啊，来让人看的印象都很深。大家去城隍庙看过吗？没看过哈？好，这次有机会来马来西亚，我再带大家去看一下。好，然后呢，我们看一看呢，假如不继续啊，好好的提升自己的道德修养，好，我们一起这个讨论讨论啊，我们可能会到哪去哦？这个要有自知之明。好，那这一节课先跟大家交流到这里，好，谢谢大家。大家早。谢谢谢谢。好，我们前两天呢都在讨论到立志的问题。失志如己志。立定此志啊，能坚定的有恒的去走啊。天下无难事，只怕有心人。而我们立的志呢，是效法孔子，效法圣人。所以从今往后，不管说话做事，
甚至于是起心动念都效法孔子会怎么做，孔子会怎么想，孔子会怎么应对。我们以孔子为目标啊，不自欺的去落实，相信啊，最起码这一生呢、也能契入贤人的境界，取法乎上啊，以圣人的标准呢、一定能达到圣贤的境界。所以《弟子规》说的“物自暴，物自弃”，圣与贤可循之。而学习的过程呢，确实心量要不断扩宽。古人都是胸怀天下的安危啊。尤其在我们现在这个时代啊，面临的是整个地球的危机啊，这一些危机根源呢，还是在人心，心善降之百祥啊，是这个尚书讲的，做善降之百祥，做不善降之百殃。所以化解社会，化解地球的安危，最重要的还是要回到根本，人心的教化。所以《礼记·学记》讲的君子如玉，化名成俗，这个俗就是整个人心风俗改变的。而这个化，从家庭来讲呢，就感化家人，有良善的家风；感化团体啊，有很好的企业风气。那这么好的企业文化，所有的员工啊，都在这个氛围当中啊，转恶为善，啊，转迷为悟，都不断的提升他的心灵的境界，啊，都不断的乐善好施，那这整个灾难就从根本上开始化解了。而师长老人家呢，啊，这尤其这十多年呢，参与很多世界和平会议，啊，遇到一些从事和平工作的志士仁人，有的是宗教的领袖，有的是政治的领袖，像在马来西亚有位长者马哈迪先生呢，他在马来西亚执政当总理呢，当了22年，在马来西亚算是最执政最长的一位长者了。那他也是不只是政治领袖，也是宗教的领袖。刚好师长跟他谈话的时候，他第一句话就问，这个世界还有可能和平吗？一个从事和平工作者，他第一句话就问世界还有没有和平。一来呢，他确实是念念为了这个社会世界啊，再来呢，很可能他经历很多事啊，心里也觉得这一件事情啊很有难度了。好，那诸位学长们啊，这个世界还有可能和平吗？有。这个信心没有了是最惨的事情啊。有一句俗话叫哀莫大于，这个就是信心没有了，就兵败如山倒。信为道源功德母啊！一个人对自己有信心，他才能尽德修业，他才能成就契入圣贤的境界。相同的，我们做一件事业，也都要建立在信心的基础上。而这个师长呢，
告诉了马哈迪先生说道呢，只要把四件事做好，这个世界一定可以和平，社会安定，世界和平，四个工作。大家听到这里哦，要了解下面这一段话哦，是可以恢复世界和平的道理哦。我们这一生可以听到，挺幸运的哈，这个都是自保啊。国家与国家平等对待，和睦相处，种族与种族平等对待，和睦相处，派系与派系，政党与政党平等对待，和睦相处，宗教与宗教平等对待，和睦相处，把这四件事情做好。结果马哈迪先生听了以后啊，皱着眉头说，这四件事都很难。这个时代哦，真正要做好事啊，容不容易啊？真不容易哦。为什么呢？人心啊，失去圣贤教诲太久了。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而没有盘根错节啊，哪知道这个刀利不利？这个没有很重的这个承担呢，怎么知道是不是好汉？所以境界是来考验我们的心呢，是真的还是假的？所以所有的境界，所有的人事物都是考卷，我们要形成一个越挫越勇、百折不挠的气概。曾经啊，听到一位女校长，她刚好在我们讲传统文化的时候，因为她是贵宾呢，首先呢，请她给我们勉励几句。这位女校长上台的两句话给我很大的震撼。她说到，社会越难，我们越应该要站出来。社会越乱了，我们越应该要站出来。说没有难不难做的事，只有该不该做的事。这个是我们几千年来所有炎黄子孙处事的态度，他不是先想难或不难，他是先想该或不该。先想难或不难啊，那就是先想自己才有难或不难啊。意所当为，怎么样难都咬着牙过去了。大家想一想，30年前、50年前呢，我们的父母啊，他们维持一个家庭的难度是比较难呢，还是现在的年轻人当父母比较难？以前比较难。哇，以前少说也生5个、7个呢。多的话水平比较高还生一打的都有了，是不是？收入怎么样？很微薄。你看那妈妈，8个孩子的鞋底都是那妈妈纳出来的，都不知道妈妈几点睡了，然后一大早就起来做事了。那个辛劳啊，比现在的母亲难多了。可是大家想一想，谁还辛苦比较多？哦，现在的妈妈喊辛苦喊得很大声哦，可难度没有以前高哦。可以前的母亲很辛苦啊，但一个难字都没提过。
甚至于在孩子面前都是笑脸，怕家庭的这种负担呢、压在孩子身上，父母亲全扛起来，咬着牙，为什么？义所当为啊，他无怨无悔啊，没有任何怨言啊。所以其实不是难不难的事情，是我们有没有真正有这一份道义，去为家庭、为社会、为世界。所以当这个马哈迪先生听完这一段话呢，他觉得不大容易、师长讲到呢，确实不是很容易做的事情了，但是呢，从宗教下手就可以慢慢呢让种族与种族和睦，政党与政党和睦，最后国与国和睦，因为全世界信仰宗教的人数非常的多，而且呢，他信仰宗教，他有仁慈博爱的纯心，你把他的那种宗教的热忱，把他所有宗教的经典里面的教诲能够弘扬开来，那这些宗教主啊，他就有使命呢，去为社会、为世界而努力。好，而我们看到，在祖国大陆呢，弘扬文化一开始很大的比例啊，都是宗教徒在做。这个我们要客观呢去看，因为整个社会的洪流啊，很大的主流呢是在追求名利为他人生的价值观。没有遇到圣贤经典的宗教经典，他可能一直啊都是在往这个方向走。而人之初性本善，他遇到这些好的教诲了，他的善心呢也会被唤醒。而现在呢，在大陆啊，弘扬传统文化的人不是宗教徒呢越来越多，因为他们遇到经典了，这些儒家的经典呢他们也很认同。所以现在不见得呢，宗教徒啊做的比非宗教徒多了好了，这个头啊确实是有宗教信仰的人带起来了，但是带起来呢不见得做的比人家好哦。我们可以不能我们先做了就一定比人家高比人家优秀啊，这个态度啊是不妥当的。所以这个老人家呢，师长呢建议从宗教入手啊，这是非常有睿智的。但是问题来了，假如宗教都搞形式了，那这个也很难利益到社会了。你比方我曾经听到这个有当媳妇的要去庙里做功德，这个婆婆有需要的都不照顾，那很可能呢，这个做法就会让很多人不认同了。这信仰这个宗教到底是干什么的？怎么连家都不顾了？就是舍本逐末了。就好像林则徐先生说到的，父母不孝了，奉神无义啊！你拜所有的宗教神圣，全部都教我们从孝道做起了，不能搞形式去了。我甚至还听到一个
例子啊，是一个教育局副局长跟我说到的，他说我们那里有一个幼儿园的园长，不管幼儿园的事情，常常跑到一个千年古刹去做义工啊。他说呢，到那里啊做才有功德。所以我们看到这个越学越分别，越学越执着啊，这哪来的功德啊？而且大家要了解哦，感受一下这一件事情哦，是一个教育局副局长跟我讲的呢。请问他听到这一个消息的时候，中间传了多少人啊？那不知道多少人哦。而且这个教育局长假如常常把这个例子再去讲给别人听哦，那不知道多少人会误解哦。所以从这里我们就感觉到啊，不能搞形式了，不能只有仪式了，最重要是要把教育彰显，教学为先啊。所以师长又建议啊，建宗教大学，建多元文化大学，把每一个民族的文化最优秀的都能够交给大众，那每一个民族都可以感觉到，哇，他那个民族的文化这么好，互相尊重啊，那不了解就互相批评啊。所以这个了解很重要。那现在很多的冲突都来自于种族彼此之间不了解，宗教彼此之间不了解造成的。好，所以能够学习各个民族好的文化，各个宗教好的文化，人与人互相尊重，互相学习，人心就和谐安定了。我之前看过《可兰经》一段话，非常感动佩服，提到呢，在憎恨与喜悦的日子说公道话，这个是很有难度的哦。我们恨一个人呢，厌恶一个人哦，他什么好我们都看不到，整个心就偏掉了。所以大学里面告诉我们，心有所好要，则不得其正哦。这个心偏掉不是正的心，不是心正的状态的哦。啊，心不正哦，身就修不了了。哎，修好这一颗心哦。其实大家想一想，人的心一偏掉了，人心就不平了。可是我们为什么自己心态不对的时候，都体恤不到人心的变化，还是被自己的欲望给占住？我就想这么做，就不管别人了。所以从家庭来讲，父母一偏心呢，这个家就有风波要产生了，是吧？心偏了，人心就不平了。所以有一个父亲，他有两个孩子，一个哥哥，一个女儿。哥哥成绩比较好，女儿成绩平庸啊，所以这个爸爸呢就特别疼这个哥哥。这个父亲是一个单位的最高领导啊，那大家要想想，一个单位最高领导不见得能把自己的家治好哦。好，那大家想一想，假如你的儿子成绩很好，女儿成绩不怎么好，你要对谁比较好？一样好，一样好是在心境上，
在事项上不一样了。而你一个仁慈的国君，是对富人比较好，还是对贫穷人比较好？在心上一样好了，事上你当然要去帮助那些贫穷的人才对呀。而且你帮助贫穷的人，是真正帮助有钱的人，是不是？他有钱了，你帮助他什么？他有钱，你再给他钱，那是帮助他。你给他最重要、最需要的，就帮助他嘛。所以这个时候，你接济贫穷的人，不就把有钱人的善心给唤醒了？所以这个女儿能力比较差，成绩比较不好，父亲多花一些时间陪伴女儿，不就把这个爱心传给他的儿子了吗？那这个儿子的善心，不就是他一辈子最好的财富了吗？可是人一有好恶了，就感受力就一直下降了。所以大家想一想，一个人在什么状况之下智慧最低？哪一段时间？谈恋爱的时候。哇，如入无人之地，好像这个世界上只剩两个人，旁边的人发生什么事，哪怕是父母，都不干他的事。这个你看，好恶心作用会变成这个样子。好，所以这个父亲呢，他有虚荣在呢，他就会对这个哥哥很好。但是我们要看事物呢，它是持续发展的。这个父亲对哥哥非常好，什么都顺着他。哎呀，太给我长面子了，要什么我就买给你。反而这个妹妹忽视，哎呀，太差劲了，给我丢脸。家里的事都你干，哥哥不用干。哇，那这个哥哥就傲慢了，恃宠而骄哦。妹妹呢，好一点自卑。假如性格比较强呢，就跟父母对着干了。这样的性格一走到社会上去，那就对团体、对社会都不满。所以现在很多孩子走在路上那个无名火很多一把火就把人家几台机车都给烧掉了。他那个无名火的源头在哪里啊？在于我们父母没有好好爱他，他才有那么多火。其实这个世界没有很复杂的，所有有问题的人就是缺爱而已啦。给了他爱，他慢慢就改善了，不是很复杂的。那也确实，这个哥哥后来真的拿到博士了。妹妹专科毕业。我每一次讲到这个例子的时候，我都觉得很庆幸，因为我父母没有分别心，因为我成绩比较差，我节节都是全校第一名，每一次颁奖我又在同一个学校，只要讲到颁奖两个字，我的头就是这样，然后一念又是念我姐姐，排在第一个位置，站在那里。哇，假如地上有洞，钻下去会比较舒服一点。所以大家要了解，我们成绩很好，事业很好，或者是长得又比较帅、比较高，什么条件都比其他的兄弟姐妹好的时候，要懂得体恤他们，也不容易了，那个气势不要去压到这些兄弟姐妹，压到了就是我们已经傲慢了，觉得自己高，兄弟姐妹低了，这个态度就不妥当了。所以家人相处，谦让非常重要，谦让，是给别人留余地
才能成为一个能为人设想的人。哦，你的父亲在那里，哎呀，哦，在那里赞叹你，哦，生你这个儿子我最高兴了。然后我们在那里，对呀，啊，对呀，啊，爸说的真好。然后其他的兄弟在那里很难过。哦，还是当父亲在那里赞叹我们的时候，其实家兄弟姐妹他也不好受啊。这个时候你马上说，哎呀，这几年啊，那妹妹最照顾母亲了，啊，弟弟做的哪些特别好啊，哎，父亲一想，哎，对对对，也想起其他兄弟的这些好，那其他兄弟就感觉，哎呀，这个兄长时时都能看到我们的付出了。所以人啊是很容易傲慢的，啊，说物产富物交平了，人一有钱的交平的那个态度起来，不止人有钱会傲慢，学历高会不会傲慢？双眼皮会不会傲慢？种种一些外在条件比人家好，那个傲慢不知不觉就上来了。哦，所以现在想想很庆幸呢，自己长得不帅还真是个福报啊。是吧？哦，所以大家要注意，塞翁失马焉知非福。哦，我假如像刘德华，我保证我现在没坐在这里。命还有没有我就不知道了。哦，所以这个慢心啊，这时时要我们要关照。哦，所以有一个企业家，他所有的兄弟姐妹他事业做得最好，哦，还借钱给他的兄弟，然后他上了课以后啊，知道孝悌太重要了，知道感恩心太重要，他就突然想到啊，我虽然在打拼事业，这长久以来啊，都是我弟弟在照顾我的父母啊，我都没看到啊，我只想着我赚钱比他多，而且他还欠我十几万，我借给他买房子的。哎，这企业家他常常五万十万在捐款呢，善不善心？很善心哦，可是跟兄弟这个钱哦都记得很清楚哦。哦，就后来他这个感恩的心起来了啊，回去就跟他弟弟讲了，说弟弟啊，这些年来啊多亏了你照顾父母啊，我实在是太感谢你了，然后呢那个十几万呢，啊，你就不用再还我了，都是你让这个家呢这么好。他弟弟听到了当场眼泪就出来了。那大家想一想，他兄弟的这件事谁听到了最高兴啊？他母亲最高兴。而且人孝悌的心现前，那个真诚心就能够现前。真诚心现前，身边的所有亲朋好友、员工，通通会感觉得到，都会被感动的。那这个人和就整个就聚起来了。所以刚刚跟大家讲到这个父亲，他偏心了就不好。而我的成长过程呢，成绩一直都不是很理想，但是我父亲就是信任我，啊，每一次我很内疚的时候呢，在那个楼梯口等着我爸爸上来，大家看得出来我还是挺有良心的哦，啊，做得不好啊，赶紧跑出来认错，啊，我爸爸都是笑着说加油加油，不要气馁。从来没有用我姐姐的成绩来压过我的，我遇到的老师也很鼓励我，因为刚好我姐姐她也教过，然后我这个老师就讲，这个女婿是属于哈，大家给满提了，这翻作普通话叫做
比较大的鸡哈，它叫的比较晚。好的，这个是很有逻辑的哦。那个鸡很大哦，它的这个肺比较宽哦，它要吸满一口气，时间花的会比较多了，是吧？它好，它才能叫得出来吧？好。